谢你。那为什么过去不让弄一弄，然后要碰到他的身体，就会呃呃，然后他跑去旁边吐痰。啊，那请你到前面来吧。谢谢。绝大多数人是体质不敏感，所以像蚊子它帮你哎灌气啊，明明有一些信息能量进来，我们不容易察觉，但是有少数人体质敏感的。现在科学研究已经发现，各行各业的顶尖高手通常都是体质敏感，就好像最有名的一个莫扎特啊，很有名的一个作曲家音乐家，他做了很多伟大的曲目，到最近还在拍卖他的手稿，他的手稿都不用改的，草稿不用改的。为什么？他亲自告诉大家，他说我的曲子不是我发明的，是我听到的，我记录下来，所以我的稿子不需要改，因为我如实记录而已嘛。那是什么情况呢？他有耳通啊，就像孔夫子六十而耳顺。什么叫耳顺呢？你说你的，我听我的，你懂不懂？你不说我也知道，你心里存什么心我清清楚楚，虽然你说的这一套很好听，你心里那一套我很清楚，这个叫耳顺。这是什么意思啊？就是耳通嘛，耳朵通了，修行到了一个程度，他的灵魂进化到了那个程度，这种通其实很普遍，很多人都有。那有的人会用，有的人不会用。就像蚊子，小时候他通，他不知道是怎么回事，他搞不清楚。那碰上一些乱指路的人，就乱指点嘛，结果他也不得要领。最后他才发觉，哦，原来那是一种通达，那是一种功能。现在大陆就是说，那个叫做特异功能，特殊的。不一样的有一些功能。那我一个朋友讲得很清楚，讲得很好，他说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有，但是我们有肉体的牵绊，我们的功能发不出来，等到有一天功德圆满的时候啊，我们什么都知道。功德圆满有两种哦，一种是涅槃，对不对？修行到这个程度了，另外一个就是责任完成了，时间到了啊，那也可以，那叫买单。买单的时候你也是可以可以通达的。所以有功能跟没功能一样。什么来，没什么了不起。来，你坐，我看。信息信息。然后还有比如说我说有一些梦境会实现。然后梦境会实现。做梦会实现梦的意。预先知道梦的那个。你先说。我再说。他说什么？你说什么都可以啊，继续刚才的话题啊。有一些梦境会实现了，好。比如说有时候我眼睛闭着，那我有时候会看到某个人的一个光圈，然后再来就是有时候我就是当你很放松的时候，你就会看到有一些光影，然后光影它就是黑点，然后慢慢它就会变嘛，就是黑点它会放松，然后有时候就看很多东西，对。然后我刚好前阵子我在我们王医师这边照脑波，我们王医师也有来，然后他就看我到我的脑波就很特别，好像我是疯子一样。然后后来你就有吸清气，然后吸过清气之后，哎，就好像有时候比较稳定。那这个比较专业要请王医师来说，这个我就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子，对。然后就是有时候经过一些比较敏感的地方，像有时候我就请那个耳朵吧，然后。听到一个什么停红绿灯嘛，那我就奇怪为什么会隔三声，那刚好旁边就有个工，我就赶快我就和就双手指然后拜拜。那比如说我在做完功课，在做完定课的时候，那我就会有感应说就是会隔三声，就是很单纯。那或者说有时候经过比较特别的地方，有时候就会起鸡皮疙瘩。那你问我怎么样，我也不知道。人家说我有偶然是因为卡到音，真的吗？我刚刚遇到那些事情，那你问我也不知道，我不会讲啊。请坐。其实这个他讲的并没有奇怪，因为我们是一个开放空间，我们里面有无数的众生跟我们是共存共荣的。大家都知道人体有60兆的细胞，可是你知道吗？加一个零，
600兆的细菌病毒跟我们共生的。所以我常常在讥笑他们，哎呀，什么新的病毒啊，什么问题啊，新的细菌呢，其实那些都不重要了。为什么呢？我们里面要什么有什么。最具体的一个肚脐，谁都有啊。肚脐里面的生态复杂程度超过亚马逊热带雨林，什么都有，该有的都有，不该有的都有。他们曾经做一个检体检验，哇，奇怪，这里面怎么有那个深海才存在的细菌病毒，怎么会在你的肚脐里面呢？对呀，我怎么知道啊？人生充满了奇妙啊。王医师，王医师请起来，我们大家认识一下吧。啊，王群，王医师，哎，他也来过，是个很了不起的医生啊。黄庭，是黄庭，对黄庭，是。那黄医师也很有名，黄庭英都是从事自然医学的啊。我知道王医师很，他那个吸氢疗法，啊，非常有非常独特、非常了不起的建树，当然这也是非主流的，啊，都是很了不起的先行者。他有很大的愿望，对于自然医学的发展，啊，他在马来西亚有很好的基地，将来我们要拭目以待，要等待他们在等待他带领我们在这个健康医学的啊新世界开辟一片新的天地啊，非常了不起的意思。这位妈妈讲的，她的体质比较敏感，所以有时候打嗝那是清理内部，有时候打嗝呢是跟环境相应，是读到别人的信息，身体力行，他做了最好的诠释，他用他的身体来跟环境跟众生相呼应，然后有一些变化啊。那个体质敏感的人可以有这种现象，那我是希望看看他有没有另外一种的趋向，因为我会抓病，我看病是把脉，把了脉以后可以把病抓掉，但抓掉有人就知道，有人就不知道，我就希望看看碰到哪一个知道的人，有没有知音的人啊，可以帮我验证一下他的情况啊。他有一点火气大，有点虚火，然后里面呢肝这个系统有一点寒，肝中有一点寒，那我希望能够帮他调一调啊，就做一个示范，趁蚊子不在家啊，这个再看一下。中指硬肝，所以我就是这样子揉一揉，把那个肝中的病气拔掉。来，这边也是一样，希望造成对流，能够产生比较具体的有效的那个效益。效果是很明显的，很明确的，但是呢，感觉不知道。请问你什么感觉？我帮你这样拔，这样拔的，有没有什么感觉？身上有没有什么感觉？刚刚好紧张哦，现在心情比较稳定。然后因为好紧张，然后我的末梢神经都会比较冰冷。对。现在松掉。松掉手指还是冰冷的，还是对，只是心情会比较稳定。他说他冰冷，我们就把他冰冷抓掉，是有一点凉。好，还有吗？可是我抓一抓就全身发热。对啊，你看，这也是体质敏感，抓一抓就全身发热，不是我帮他抓，他自己抓哦。对，嗯，很出汗，嗯，对。那会打嗝呢？为什么你知道吗？现在是7点到9点，叫做戌时。戌时气在手厥阴，心包络经，心包络就是肝，所以这个时辰养肝最好。中指硬肝，你这样拔一拔，马上把肝脏的压力拿掉，每一个人都可以做。啊，真的热乎乎的。来，我再看你的脉，请你再出来一下，因为我刚才看过你的脉，我现在看你的脉到什么程度，就知道你的疗效有多少。很好，现在那个脉是滑脉出来了，
们就把弹掉弹掉弹掉学以致用。对啊。哦，还有一点，肝的寒没有了，现在心中有寒，那怎么办呢？我再教你另外一招啊，大拇指跟无名指对冲，就这样敲就好了。这是心寒，这是哎，强心泄寒。你不要走，你不要走，你就坐在这里坐，坐完了我要看你效果到哪。蚊子还没来，趁蚊子没来。蜀中无大将啊，廖化中先锋。去心寒和他们那个心脏病的不一样是吧？当然一样啊。一样是吧？你心寒累积多了以后，心脏压力大了以后，什么病都会出来啊。现代人90%以上都是心脏无力，心气不足。最严重的是寒气入心，然后就开始装支架，装了9支之多，那个都是不对的，那个、都是笑话。做这个动作就好了。要喜欢吃药，吃药习惯的，那就吃龙眼干嘛。那个都是龙眼干症候群。北方有人参，最好的药；南方有龙眼干，最好的药，可以治所有的病。龙眼干。当然，你已经上火了以后，你吃龙眼干不对。直接这样吃龙眼干。就可以啊。反正吃到嘴里去，然后经过消化吸收，所以治病是非常非常非常容易的事情，就看你有没有诚意，你要不要好，然后你有没有找到有诚意让你好的啊好朋友，就看你的命好不好。当然今天在这都是命一等好，命最好的、啊、来可以看。通常按照道家的习惯呢，这种敲啊，这个叫冲，对冲哈、啊。对冲。108下就应该看到效果了。敲108下。果然效果出来了 ，OK 了，没事了，回家了。谢谢。赚到了。所以治病真的非常困难。因为会者不难，难者不会嘛。为什么一样？你讲什么？今天太多的专家真的是不够专业，包括我在内了，我是最不够专业的一个，我需要更多的学习，请大家指教。那我看到的是有一句话说，上医怎么样？治胃。上医治胃病啊，胃是还没有的胃啊，不是这个胃啊。换句话说呢，真正到了有病症或病灶出来的时候，那个所谓的治病责任在谁身上？自己。自己。所以上医像刘老师这样子，看起来大家会觉得，哎，我好像没有这个毛病，我没有那个毛病。但是如果是望闻问切发现的话，那个就是所谓的怎么样，还没有生病之前的一个前驱期前段。所以我们可以讲一讲哦，对。像刚刚这位小姐走过来的时候，我就会莫名其妙，我就会打嗝打三声。那我常常对我常常就遇到说，比如说我遇到不认识的或什么，或者说去上课，那老师刚好在进行一个什么东西，那我就会不自觉就然后就是那我不晓得为什么会我不知道，可是我知道我的同学里面就是很有人会排斥或不喜欢，为什么不会这样，这个是我也是不由自主就会这样子然后比如说有一回到有一个中医师的太太，然后刚好在第一区就诊，然后他或许他也是有在灵修吧，我遇到他的时候他然后他完以后但我就我就说你有什么话跟我讲，他说就是他说那是什么灵与人灵与灵之间在沟通，我说我就这样子，没有什么特别，就是学习的一切都是好运，然后就觉得很感恩老天爷给我们这样子的一个机会做学习。对对对，谢谢。非常好，谢谢你，谢谢你。他心态非常健康，有的人呢就是很排斥自己的身体的反应，那就不需要，不对的。有的人就是很自豪，你看我很敏感，我要扩大我的反应，让你们大家都知道我有那都不对的啊。这个过犹不及都不好，最好就是平凡的心，
平常的心，平淡的心，啊，这种态度是对的。因为生命的奥秘我们知道的太少了，我们希望多体会，多了解，好吧？谢谢。好，你有什么感觉啊？这样。很好。OK。感觉是热热的，然后瘦一两公。台北人有什么问题？你说。是那个会迟到逆流。哦。